A Hong Kong entrepreneur aims to promote Chinese culture through research, design, manufacturing, and sales of guzheng, a traditional Chinese musical instrument. Metric Mark established his own company after graduating with a master's degree in guzheng from the Hong Kong Academy for Performing Arts. 中国古筝的历史悠久，是一个我们中国民族乐器2000年历史文化，它这个历史实在是太长了。就是我们从不同朝代还有发展下来的话，有很多不同的曲目产生。以现在古筝发展为什么这么蓬勃了，这么厉害了？其中一个原因是因为它现在是很接近现在生活时代的一个审美。中国学古筝的人大概有1500万人了，现在是慢慢钻研，变成是开始研发古筝，创立我们的自己品牌。研发跟生产我们都慢慢都放在东莞这一边，因为东莞它是一个比较靠近香港的城市，也是大湾区里面比较中心，包括去深圳也好，去广州也好，就是两个点都比较接近。我们中间其实也研究过，就是在海外这不同地方看看就是能不能生产古筝，就包括越南地方。我们发现在那边的话，就是我们想找一个纸张把生产的古筝装起来而已，但是原来是没有这么好找，但是东莞就非常方便。比如说我们真的要定做一个螺丝，也是可以很好的定做出来，这个是他们最大的优势来的。虽然我们的产品卖到不同的地方，包括澳大利亚、泰国，还有就是当然是卖回去日本啊，欧美国家也有市场。当然我们中国市场还是放在第一位的。内地市场的话，是我们中国文化的基础嘛，就是我们第一部分审美是根据中国市场来定义的，出来是代表是中国的声音。我们希望他们透过我们本身的价值，他们重新去看我们古筝，因为很多高端人才也过来大湾区发展了，他们其实是更容易享受美好的生活。这几年是一个古筝的飞跃期，然后呢，我们中国民乐的这个发展的话，学古筝也是越来越多，但是是不是已经到达一个国际乐器的程度了？现在还是没有的。他们喜欢音乐的，我也希望他爱上我们古筝，透过我们的岭南文化也好嘛，中华文化也好嘛。我希望的话也是透过这个点，也透过香港发扬光大，传到全世界。